我从以前到现在，其实都有一个改车梦，好不好？就是想要把速克达改的我心中所想的那个样子。但是呢，到了现在啊，我这个梦想还没有实现过。所以说呢，我今天有找到一个幸运的，做了100多个签里面，从中去挑选一个最幸运的 No.1。这个就是我妹这台车。上次帮她爆改完之后呢，算是改造失败，因为她很不喜欢。白痴，关掉啦！早上起来说说。所以说这一次呢，我要贯彻始终，帮我妹改一个屌炸天的东西。我手上呢拿着一个神秘的黑暗物质，好吧，等一下呢我们就来演示一下这个东西到底有多厉害。黑色接在负极，然后。倒车，倒车，车辆右转弯，请注意安全。等一下我们就把这个装在我妹车上。好，所以说呢，现在老板帮我们装好了，好不好？喇叭我们就直接藏在这里面，接起来这样应该就有了吧？反正我们只要刹车就是请注意倒车，然后方向灯。喂，彩珍哦。你说你5点05到高铁站是不是？对啊。好啊，我去载你。好。好 ，OK， 5点见。好，拜拜。好，拜拜。而且我跟你们讲，5点这个时间，下班的巅峰时段，车子一大堆。那我现在呢，把我妹摩托车先停在这个停车场，然后我们等下去前面的接送区，直接等他有没有？然后他从高铁站走出来，看到我，这哥哥在那边等他，他也会觉得好开心，好暖心。Oh, every time I see you, 그대 눈을 볼 때， 快来接我，因为很想你啊。我刚刚一直在睡觉，我好累。都是我帮你拿，这个包包我帮你背。好啊，那走啊，我们回家啦。往哪边走？哇！什么？他告诉我讲啦。这声控的啦。靠！他说写什么？请注意倒车哦。这高科技，刚刚帮你带去更新软体了。我跟你讲话好扯哦。他声控的啊。火车油门呢？不然你问他，你现在要干嘛？他要倒车，你要倒车。那为什么我只按一个刹车啊？哎，要刹车嘞！干嘛不敢吹油门了？哎，你这个很酷哎！你这个真的很酷。干嘛？不要干嘛？哦，我错了。你骑车有在打方向灯的吗？有啊。有确定吗？有啊。你有在打？有啊。那你打开我看。哎，你在哪里改的？你想改吗？这台车更新完之后，有没有？它结合了机车以及连接车，还有一个船。什么船啊？大船进港喽！